抛开立场不谈 ，Ever 的一些技术研发还是蛮令人佩服的。毕竟一些靠 Evo 都没办法完成的事情，他们竟然可以靠机械完成的有模有样。最好真的是靠机械，短时间内可以一次又一次实现技术突破。依我看，靠正常手段达到的几率趋近于零。近几个月来，流浪体出现的频率与方式的多样性都呈攀升趋势。接下来要为大家介绍的是我们最新研发的可稀释异能量稳定器，可用来调节周边异能量波动频率，进而稳定磁场，降低流浪体出现的可能。什么发布会？这明明就是挑衅！钱小刚被我们摸到一点不对劲，紧接着就来了个新品发布会。查到底的可能性不大。男队，能够大张旗鼓开发布会，代表他们已经做好了收尾，绝不会轻易再被抓住半点把柄。先看看这个，之前几枚碎片的分析报告出来了。它们的确出自同一颗以太星核。根据它的特性，我们正式将这颗星核命名为维次星核。只是维次星核的这些碎片是被某种引力所牵引聚合在一起的。这里还缺了一枚。特令小组接下来的目标很明确，在出现更多变故前，尽快找回这最重要的一枚。明白。对了，有件关于你的事。还有一则消息，刚才在会议中不便多说，但恐怕你有必要知道一下。其中一条涉及你家发生的那场事故。总之，资料传到你的探测器上了，回去再细看吧。